大家好，我是小柏。在烈日似火的夏天，当我们在空调的室内寻求凉爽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在远离我们的欧洲大陆，有些人宁愿承受高温的考验，也不愿意安装空调。这是出于什么原因呢？在2022年欧洲的夏天，极端高温造成了前所未有的灾难，据估计有超过6万人因此丧生。如果不采取紧急措施，这个数字在未来30年内可能会增加到12万人。7月期间，欧洲各国连续发布高温警报，连英国也出现了罕见的40摄氏度高温，而比利时则遭遇了超过40度的炎热天气。然而，高温并非唯一的问题。由于持续的热浪，欧洲多地发生了毁灭性的森林火灾。葡萄牙和西班牙受到的打击最为严重，一些地区的温度飙升至47摄氏度以上，导致超过1700人死亡。在法国西部，宝贵的森林资源被大火摧毁，超过2万公顷的森林化为焦土。尽管消防人员奋力扑救，但火势依然难以控制。意大利的罗马和米兰等地的气温也持续超过40摄氏度，导致文物古迹面临损坏风险，农业损失可能高达30亿欧元。在德国，高温导致铁路轨道因热胀冷缩而发生扭曲，致使一列火车脱轨。幸运的是没有造成人员伤亡。随着欧洲大陆被罕见的高温浪潮席卷，各国政府不得不紧急出台应对措施。但因欧洲公众对于防暑降温普遍认识不足，加之相关基础设施建设之后，这些举措的效果并不明显。转换话题，考虑到欧洲地区的气温如此之高，为何当地居民不选择待在有空调的室内，以避开酷暑呢？在当今空调普遍使用的年代，欧洲却呈现出了一个独特的景象。即使在炎炎夏日，不少欧洲家庭依旧没有安装空调。这种情况不是因为2022年的热浪才出现的。根据调查数据，尽管夏季高温可达40摄氏度，但欧洲多国的空调拥有率却出奇的低。英国、法国和德国这3个欧洲主要国家加起来的空调安装率也不到10%。对于习惯于依赖空调的现代社会成员而言，这种现象令人费解。但在欧洲人的观念中，装空调并不是个轻松的决定。其中一个原因在于，欧洲有着根深蒂固的环保意识。很多欧洲人相信，大量使用空调会导致能源消耗激增，进而加重全球暖化的问题。这种生态意识不仅仅在个人行为上得到体现，也在政府的政策措施中得到反映。很多欧洲国家正在积极推动可持续生活方式，倡导公民尽量避免使用空调。有些国家的政府甚至已经制定了相应的法律，限制空调的市场销售和安装。此外，欧洲特有的建筑传统也给空调安装带来了挑战。与现代的高层建筑不同，欧洲遍布着历史建筑。这些欧洲古建筑在建造时科技水平远未达到今日，更不用说考虑为安装空调而特别设计的空间了。因此，在这些古老的建筑物内安装空调，通常需要进行大规模且昂贵的翻新工程，这可能会损害建筑原有的艺术和历史价值。而且，还有部分人群坚信，长期依赖空调可能对身体健康造成潜在风险。甚至对于那些已经安装了空调的居民，他们还需要考虑邻居的态度。在某些国家，安装空调必须获得所有居民的同意，否则可能会遭到法律诉讼的威胁。这背后更根本的因素是欧洲人的生活习惯和文化传承。夏天的时候，很多欧洲人选择到乡村去消暑，或者在城市的公园、湖畔享受清凉。对他们来说，这样才是夏天的正确打开方式。不过，随着全球气候变暖的影响越来越明显，欧洲人的思想认识也在慢慢改变。他们开始认识到，在面对极端高温天气时，传统的避暑方式可能不再那么有效。因此，不少欧洲国家开始重新思考关于空调的使用问题，并试图找到环保与舒适之间的最佳平衡点。然而，这样的变化不会一蹴而就，欧洲人民需要时间来适应新的思维和行为模式。对于抵抗炎热的困境，欧洲人民并不是没有应对之策。虽然因各种原因，传统的空调在欧洲普及率不高，但他们正在积极寻找创新的解决办法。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替代方案之一是所谓的整体式空调。这种空调不同于我们常见的需要复杂安装和连线的传统空调，它仅通过简单的管道就能给室内带来凉爽。诚然，这种新式空调的制冷效能可能不及传统型空调，但它对许多欧洲居民来说已经完全可以满足需求。除了技术上的进步，欧洲的城市也在公共场所的降温方面下了不少功夫。在多个欧洲都市，各种减温措施如雨后春笋般涌现，喷泉、雾化系统、
遮阳棚等，为公众提供了些许清爽和舒缓。在法国某些城市，当局甚至在公共广场设置了大型的冷却塔，他们通过散发细水雾来降低周边环境的温度，其工作原理类似于工业用的冷却塔。尽管如此，欧洲地区空调的普及遇到了不少困难。除了思想和科技的因素外，财务考量也是必须认真对待的问题。根据数据，欧洲安装空调的成本可能相当于空调自身价格的2到3倍之多。同时，因为欧洲的电力价格不菲，使用空调的开销也会比较大。对于很多普通家庭而言，这无疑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在此背景下，政府的政策就显得尤为重要。目前，一些欧洲国家正尝试通过提供补贴和优惠措施来激励居民安装节能型空调。在应对日益严峻的高温挑战中，欧洲各国政府发挥着决定性的作用。他们认识到单凭私人行动和市场机制不足以抵御气候危机的冲击。近段时间，欧洲政府在抗击高温的斗争中表现出坚定的决心和执行力。政府正通过一系列政策工具箱帮助公民适应当前的气候状况。这些策略覆盖了法律制定、科技创新、财政激励和公共支出等多个维度。法律层面上，部分欧洲国家已着手更新建筑规章，规定新建造的建筑应当配备空调系统或采用其他散热设计。这个变化预计会在未来数十年内逐渐让欧洲建筑变得更加适合炎热环境。此外，欧洲多国愿意投入巨额资金来推动新型冷却技术的研发。政府通过提供财政补贴、税收减免等激励措施，激励私营企业和研究机构创新开发更高效的环保型空调系统，以及推动新型建筑材料和清洁能源的应用。尤为鼓舞人心的是欧盟推出的绿色新政。作为对抗气候变化的关键步骤，欧盟旨在短期内大幅提升可再生能源的比例，从而减轻对化石燃料的依赖，并为清洁冷却技术的革新创造了巨大的发展机遇。虽然人类的能力在自然界中显得渺小，但在面对环境的考验时，我们也必须学会采用新的策略来应对，而不是仅仅依赖传统的思维和方法。根据数据，欧洲安装空调的成本可能相当于空调自身价格的2到3倍之多。同时，因为欧洲的电力价格不菲，使用空调的开销也会比较大。对于很多普通家庭而言，这无疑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在此背景下，政府的政策就显得尤为重要。目前，一些欧洲国家正尝试通过提供补贴和优惠措施来激励居民安装节能型空调。在应对日益严峻的高温挑战中，欧洲各国政府发挥着决定性的作用。他们认识到单凭私人行动和市场机制不足以抵御气候危机的冲击。近段时间，欧洲政府在抗击高温的斗争中表现出坚定的决心和执行力。政府正通过一系列政策工具箱帮助公民适应当前的气候状况。这些策略覆盖了法律制定、科技创新、财政激励和公共支出等多个维度。法律层面上，部分欧洲国家已着手更新建筑规章，规定新建造的建筑应当配备空调系统或采用其他散热设计。这个变化预计会在未来数十年内逐渐让欧洲建筑变得更加适合炎热环境。此外，欧洲多国愿意投入巨额资金来推动新型冷却技术的研发。政府通过提供财政补贴、税收减免等激励措施，激励私营企业和研究机构创新开发更高效的环保型空调系统，以及推动新型建筑材料和清洁能源的应用。尤为鼓舞人心的是欧盟推出的绿色新政。作为对抗气候变化的关键步骤，欧盟旨在短期内大幅提升可再生能源的比例，从而减轻对化石燃料的依赖，并为清洁冷却技术的革新创造了巨大的发展机遇。虽然人类的能力在自然界中显得渺小，但在面对环境的考验时，我们也必须学会采用新的策略来应对，而不是仅仅依赖传统的思维和方法。